我来看一下。明天7点30叫我起床。哇，直接语音定时呀！对呀，妈妈。20分钟之后叫我睡觉。我天哪！是我的爸爸。现在的智能闹钟这么厉害了吗？对呀，妈妈，那你能不能也给我买一个呀？好的，知道了。哇，太好了吧！10分钟古诗，还有古诗呀！好，这个可以有。哇 Later， 知道吧？你的智能闹钟买来了。哇塞，我要赶紧来看一下。看一下吧，你最喜欢的粉色小兔子。小兔子，哇塞，它耳朵好像很软的哎。拿出来看一下吧。哇，这也太高颜值了吧！天哪，它这耳朵真的是软的耶，好柔软呀！看它是整体这种胖嘟嘟的小兔子，好可爱哟！而且还是充电款的呢，这个是说明书。看它的功能可多了，还可以连接 WiFi 和蓝牙呢。这里点一下，还是一个小夜灯。来吧，小淘宝试一下吧。好，明天早上7点40叫我起床。设置成功。15分钟后叫我睡觉。设置成功。播放歌曲《两只老虎》。两只老虎。两只